网红爆款，闽南人最不敢喝的一款饮料，看起来是一切正常，绽放着海样的蓝，但喝完都会忍不住放声尖叫。我们一起来看一下泉州路人对它的评价。很神奇，碳酸饮料吧，斜侧零，对，有点像鸡尾酒吧，好烧好帅好喜欢。这应该是可乐吧，挺甜的，像雪碧果汁那种运动功能饮料，像红牛，太甜，酸酸甜甜，有点像雪碧掺了橘子吧，有点像那蓝月亮的味道，有点甜，气泡水吗？蓝色妖姬，蓝朋友，无限宝石，初恋的感觉，蓝色情怀，海洋之心吧，蓝柑橘气泡水去气泡，我擦嘞，叫我擦嘞。懒叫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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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擦嘞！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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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懒叫，对，哦，是一个东西，东西，这是我第一次喝懒叫。这个感觉有点杜兰嘛，兰州好饮，杜兰，牙齿尖，金高砍满了，兰州的，干，这个兰州真的很好喝。哦，我刚才用我用吸管的，那我刚才不是就在树